2亿现金。别说是你一个靠女人上位的赘婿，就算是芒城首富柳三丰都得凑上一层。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拿得出这2亿现金把火灵芝带走。吴神医，你身边怎么都是这种狗眼看人低的人？门风很不好啊。你说什么？小神医，我的忍耐可是有限的，钱再不到位你不礼貌，到时候你拿不走火灵芝，你们两位恐怕能不能离开我胡家大门，我就不敢保证了。哟，搞不一起这一套。钱来了，让一让。吴神医，钱呢？你就慢慢使，我们还有事儿，先告辞了。师傅，你这就让他把火灵芝带走了？他就是一宗传人，五宗师有灵，杀无不赦。我要让他人才。还是师傅高明。我已经查过了，刘首富今天根本就没出门。还有王腾宇那个蠢，竟然让一个赘婿给糊弄啊！你脖子上顶的是肿瘤吗？你，你再不动你脑子，你都不知道你自己怎么死的。要死的是你们，竟然敢冒充刘首富！我问你，你们有赤金令吗？啊，我的赤金令。岂是你们这帮杂种可以看到？还演呢？张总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识相的话，现在就把火灵芝给我交出来，还能给你们留个全尸。要不然，这锦勋可是没轻没重啊！一群废物！好啊，今天叫你知道得罪我胡总的下场！给我上！赤金令到，赤金令到，你们两个完蛋了。孙总管，您怎么带着赤金令过来了？哎，对了，刘首富是不是就在附近呀？这抓出刘首富，你快把他们抓起来。就是你们冒充刘首富啊？对，就是他们两个，你快把他们两个抓起来。有眼无珠的蠢货，孙总管，您打我干嘛呀？是他们两个冒充的。这一巴掌打的是你有眼无珠，这一打的是你冲撞了神医和刘首富。冲撞神医和刘首富，家主，您的赤金令。小神医，我的赤金令。以后就交给你了。见此令如见我，芒城的各个衙门、各路取口，您可以任用。另外，我的财产，你也可以随便的。多谢刘主席。这是我们胡家的地盘，就算是皇亲国戚，也得给我躺着。兄弟们，干他们！兄弟们，给我站！愣着干嘛？给我上啊！在外金牛不少，在这儿的谁知道是咱们杀的？被你们杀了，拿到火灵芝，我大大有赏。那给我上啊！我跑怎么样？一群废物！良言难劝该死，本来我想留你。先也是一种死，老子撑着你！住手！郑神医，打狗还得看主人的，您这么对待小儿，未免不太合规矩了。规矩？我的规矩就是人跟狗一起打，打了小的，老爷想尝尝挨打。
真是狂妄自大，不知道天高地厚。这是我胡商隐的地盘，今天你们就算是条龙，也得给我看着。是吗？那今天我这条强龙，就是想压一压你的地头蛇。真是不知死活，天高地厚。你们现在双手把火灵芝奉上，还来得及。全国的气味全到了。不会，对，亲卫全被禁军统治装备了。怎么，你的亲卫是来不了了？我知道你跟古风是有联系，告诉他，识相点提前把我放了，亲自取他狗命。王子忠，你把火灵芝还给我！哎，是。小唐，废了他，别再让我见着他。是，得罪了范腾先生。不行，王子，得罪了范腾先生。啊，我的儿啊，我的儿啊！张子栋，你抢我火灵芝，灭我亲卫，害我儿子，这一桩桩一件件我都记住了。改天我要让你加倍奉还，让你生不如死。记一下又如何呀？刘守福放他们一马，我倒要看看两个垃圾能翻出来什么狼。本来还想杀个人热热身的，下次吧。林家主的情况恶化了，不要在这两个垃圾身上浪费时间。回林家。没事，我愿意挺立相助，铲除张子栋。子栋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快看看爷爷。怎么说已经开始蔓延了？爷爷，爷爷，爷爷怎么还没醒？虽然火灵芝能解毒，但是爷爷之前被中了蛊，本就元气大伤，这次又被人下了毒，身体本源受创严重，要想醒过来啊，还需要一种叫元气丹做药引配合。这个元气丹我好像知道在哪。你知道在哪？在王统领手里。当年他在拍卖场花了10亿拍下了这个元气丹，震惊盲城，想要拿到估计没有那么简单。这个王统领我还是能说上两句话的，我去准备钱。子东，你跟我一起去。这人我也熟，刚做过。什么？一会我先进去，我不叫你不要出来。你好，我找王统领。王统领跟我交代过了，有什么事儿都跟我说就行。来，坐，林小姐，坐。坐。那个，我先把这杯酒喝了。林小姐真痛快，刚哦，是来好，还真是找了个天和尚。可惜了，真是可惜了。是这样的，你知道，我知道元气丹对于你来说很重要。这是王统领当时想要的那几个芒城最大的医疗器械工厂，还有5000万现金。我希望你能把元气丹给我，因为它对我真的很重要。钱？你觉得我们缺钱吗？那你们想要什么？哎，拿着。我们又没有废物追寻，你去帮我们杀了，我就把元气丹交给你。哎呦，强哥，你怎么能让人家杀夫呢？贱命也是命呀。好，那就先把我赔高利。来，我们
们再想想其他的。来，先干了这。那个元气丹的事儿，这林大小姐还真是蠢啊，被一个赘婿耍得团团转，竟然还要元气丹。等过了今晚，唐子东就会成为整个王朝最大的绿王吧。叫啊！如果服了，也不会有人来救你的。跟我共度良宵吧。臭！要不是看你有几分姿色，你以为你进了这个门？你哪只手？张子东，你很久了。张子东，等你很久了。我不仅动了，我还要睡了他。现在不是让你两只手都肿，陈杰，我要你的命！是我之前太心慈手软，才让你一个一个不断挑战我的底线。今天，我就让全芒城人知道，张子东不是好惹的。啊！我的宝贝啊！你，我给你三秒钟时间，你见命值钱，还是元气丹值钱？三、二、一，元气丹！快给张少爷拿元气丹！快！你就别走了！你他妈瞎呀？给我干嘛？赔给张大哥！服吗？是我有眼不见为净，我不该动林小姐的。我们给她下药了。是她让我给下的。贱人，贼脏，信不信我杀你全家？我懒得看你们狗咬狗，好自为之。子东，热。别闹，别闹。青云，这在车里呢。不。你们也太着急了吧？林家主还等着你们的救命药呢。青云被下了药。找到古宗师的老巢了吗？找到古宗师的老巢了。你父母被囚禁在芒城，并未被追。太好了。不过，我父母的情况现在还不太清楚，一旦打草惊蛇，他们很有可能会有生命危险。这样，我先带小唐过去看看能不能找到父母的踪迹。咱们先在他的老巢敲松布局。那，这次一定把他们一网打尽。中计了！大子东，我们又见面了。老子你找死！我让你死得痛快点！终于收起你那该死的父母了。上次回来，好好的教训他们一顿，我儿后的声音是个大女儿啊！我只给你三秒，说还是死？是不是大冤的死？还是不是认自己的？
去死！找死！你不是要找你的父母吗？父母都已经化成灰烬了，遍地都是你的父母。去死吧！去死吧！你没事吧？给我保护人了，先把你们收拾。掩护我。你们都没死。若想杀了我，就永远见不到他们。你给我闭嘴！他们对我是中二度了，那是因为他们自我灭口五个影子。如果想杀了我，你就永远见不到他们。少跟他废话，现在就送他下去。原来你就是那个走狗。你真是和那不知死的废话还真一样啊！都是去，当年要不是他们死的要不出一分神力，在你世界天土是难逃机会。因为他们有一个猎狗的肉子，杀了今晚都得给我陪葬。呸！现在怎么办，子东？你不会以为我拿你没办法？你不是喜欢下蛊吗？今天正好是手机，我要让你尝尝心甘情愿、心服尽碎的滋味。你干什么？这一定饶不了你的。说话，死了给你师父托梦去吧。就这么让他走了？放长线，钓大鱼。精兵都在门口等着，你是想把他们活剥了，做成肉馅烩饼卷？普通师，说出古无天和父母的下落，要不然我让你求生不能，求死不能。我夫人是你们吗？我三人就灭绝了，我是你爹妈就会凄苦流血而死亡。变成一个名副其实的小野狗了。原本我还想留你一条狗命，牺牲他们突然没兴趣了，你就先下去，等着你师父下来陪你。少爷，杀了你，你师父才会出招啊！蠢货！放出赵佩君，是我杀了你的同事，静待着吴天上来。是，他不是练命护骨吗？我倒要看看，是他练得快，还是我解得快？刘勇啊，刘勇，哟，开会呢，不好意思打扰了。哟，这不是林家赘婿张子东吗？
你不是非让日都当凤凰了吗？你这样是来收废品的吗？啊，义务停果呀！原来一个林家也不能鸡犬升天呢，这是回归老本行了。你们柳家不是芒通最大的中草药商吗？我是来买药的。我没听错吧？你一个穷鬼跟我说买，你拿什么买呀、啊？拿你的腰子吗？行了，你们不管事，我去找刘总就行了。你，哎，对了，提醒你，肾虚得早点治，早点耽误事儿啊。你这狗杂的说什么？还急眼了？你住手！住手！怎么回事？爸，这个张子东这么多年给您看过病，恃宠而骄。您要是再不给这点颜色看看，他呀就站在我们脸上拉屎了。我看恃宠的真的是你。爸，你居然为了一个外人打我！秦将军的孙生一是大哥的一尊张震，你可知道是谁？就是那个动一动脚、一斤抖三抖的一尊张震，那是他爹。站在你面前的就是一尊传人，瞎了狗眼，竟敢还跟他入赘！快来见一尊传人！啥事儿？啥事儿啊？啊！尿频的毛病很严重吧？仓促龙骨粉。睡得稳，真是神呀、啊！谢谢小神医。小神医，不知您这次是来来买药来、啊、还不快滚！小神医，你是我爸。千年人参二十根，天山雪莲八十个。冬虫夏草300斤，鹿茸600匹，然后再来10斤铁山石斛吧。要是不够的话，我再来取啊。这个您放心，我现在就通知他们给您准备。只是不知您找这么多名贵药材是？古宗师的师傅古天啊，还有3天就要炼成内功，我只能提前做准备，炼出解药。小神医真是心怀天下，解药。王城的百姓可就有救了，你替他们谢谢你。哎，快起来啊！这些药草可不白要啊，这些呢都是给你啊，算是我的感谢。这我可不敢要，您赶紧收回。行，那我就收回了。好。等会儿会有人去拿药材，记住，别让他活着走出去。